看看这垃圾，这个垃圾更恐怖喽！哦，太恐怖喽！这是已经树林子的外面了。好像有点过不去，等一下，往前走，把这个口出去停车。对，停车，你看一下，又有，好，啊，两边别想逮鱼了。我看一下，我来的时候这个口子还没封。已经被封了，看到没有？已经被封了。我看一下，这泥巴是软的，不太好过。泥巴是软的，上来我跟扶着过去。这泥巴是软的，给油，可以过啊，慢点啊。我这暂时不需要，我应该可以过。我没有打炮。走，我没有导航啊。好了，现在就是317沿线了，出发。今天到德国。今天给我妹妹已经把羽绒服加里面去了，然后把那个最厚的衣服都穿上了啊，因为今天要翻海拔4、5千的5000多的雀儿山，还要翻隧道，所以的话必须衣服要穿的厚厚的，这样才不会冷。没有蓝天白云，今天是阴天，所以感觉不是那么好看。其实317沿线也是很漂亮的。Hello， 他在指我。今天天公不作美，下雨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穿个雨衣，穿个雨鞋，快把我整高反了，累死我了。哎，走吧，出发。累死了。哎。我发现317沿线上的这些住民啊，好有钱啊，全都在盖房子。你看这盖房子，那边2户盖房子，这边也有1户盖房子。你看这房都是新盖的，你包括这，你看，我去，他们哪来的那么多钱盖房子？养牦牛这么挣钱吗？
然后之前那个墙它应该都是土的，后来又重新盖的，全部都是木头的。你看这里也是，这个房子这个肯定是大户人家。你看盖这个房子有多大？这沿路上好多啊，包括那边那个村也是，全部是盖房子，盖那种都是木质的，太有钱了这边人，跟我去年来317走完全不一样啊。去年也没那么多建房子的，今年怎么那么多？你看那个房子建的好漂亮哦。我也想养牦牛了，养牦牛太有钱了。哇，这里是错阿乡，我发现这个乡的人都好有钱啊。你看这个房子建的好漂亮，然后再看看对面山上的寺庙，很壮观，很漂亮。你看那边也在建房子，这边房子都好漂亮啊。完了，这个上面警示一直警示我后轮胎压过低，然后一会儿跳到前轮胎压过低。我得找个地方，是不是得打点气啊？跑了差不多80-90公里了，还没有跳上来，还是在警报。还有2格油，还得加油喽。哇，这边的风雨特别大，然后我跟我妹在这儿加油，然后顺便躲个风躲个雨，等风小一点再走。这雨太大了。哇，冷死了！这个风好大，雨也好大，冻死了，快冷死了！哇，我要在那边躲一下。这边人还挺好的，然后让我们在这个房间里休息一会儿。太冷了，然后冻得我的手红彤彤的，手都直发抖了。哎，我的天啊，太冷了！唉，还是下这么大，但是不刮风了。然后去加个油，出发了。烦死了！我加的什么油嘛？加个油，车也倒了，然后东西也摔坏了，车倒了，边箱也摔坏了没有？边箱还好，没啥事儿。边箱这个地方扛住了，没啥事儿。这个地方又摔了，最主要是这个东西掉了，这个东西摔掉了，这螺丝捡回来了，但这个头就没有了，这个头死活都拧不上，都还是掉了，不能用了，彻底不能用了。烦死了！加了多少钱的油啊？我给你付钱。烦人！今天的这个风，这个雨好大呀。然后我们开始上山了，这条路出去全部都上山，你看，我的妈呀！所以只好把油加满。